接着我们要跟各位上的叫做宇宙的历史。有一位大哥发现了一件事情，所有的星系都在远离我们。来，哈勃大哥根据什么东西知道所有的星系都离我们而去？国中不教，高中才会告诉你。反正就知道说，哈勃大哥发现所有的星系都彼此互相远离，不是 A 跟 B 远离 ，B 跟 C 靠近哦，是大家都互相远离。于是就得到一个结论，什么结论呢？宇宙正在膨胀之中。像各位那个体育课本来排好的，呈几条队形散开后，大家距离都变大，班上的空间也变大，膨胀。气球上面点一些点点，把气球吹大。点一点距离都变大了，所以根据所有的星系都互相远离，知道一件事，什么事情？宇宙正在膨胀之中。好，往明天走是越来越大，那往昨天走呢？越来越小，就越来越小。所以宇宙是从一个小点突然蹦开来的，叫做大霹雳学说，就是宇宙是从一个小点，体积极小，密度极大，温度极高，爆炸分开来，叫做大霹雳学说，英文叫做 Big Bang， 就是那个韩国的偶像团体那个 Big Bang。我说再一次感谢韩国人教我们天文 ，Big Bang， 没有没有 Big Bang，OK、okay。这个动作，这个动作，这个动作跟爆炸的意思不太一样，所以我们不喜欢翻成大爆炸。可是你还是看到有人写大爆炸，比较好的翻译叫做大霹雳。那个 Ben 啊，那个边 Ben 就是那个手枪击发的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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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，那声音最好是在宇宙的某个瞬间 bang 爆打开来的意思。OK， 叫 Big Ben 大霹雳学说。好 ，Big Ben， 我如果知道宇宙膨胀有多快，我就知道宇宙收缩有多快，我就知道什么时候会缩成一点。所以根据大霹雳学说，我可以推算宇宙有多大，我可以推算宇宙了，叫做哈勃常数，以后高中再说。所以叫做哈勃定律，我们知道宇宙从一小点爆炸开来。根据大霹雳学说，宇宙没有中心点，大家都离我而去，我就是中心点，每一点都是中心点，大家互相远离，每一点都是中心点，所以宇宙没有中心点。好，给大家比如说，宇宙没有中心点，这叫做大霹雳学说。然后蹦开来以后，就会开始最先找形成最简单的元素氢跟氦，然后因为分得很开了，就不太有机会去形成别的元素，所以宇宙中含量元素最多的叫做氢跟氦。这称为元素丰度，就是含量有多少。元素丰度是大霹雳的证据之一，但是国中没有这样教，只告诉你说宇宙中最多就是氢跟氦。大霹雳还有别的证据，有一个重要的证据叫做微波背景辐射，高中再教，就是证明大霹雳学说是对的。国中只要记住宇宙中绝大多数什么玩意，氢跟氦就可以了。氢跟氦，这跟大霹雳学说是有关系的。那么这些元素，它是有机会去形成别的元素，透过一些作用，啊，就是膨胀开来的时候，密度没有均匀，所以有的地方多，有的地方少，然后你就知道外有引力，多的地方引力，但是它吸收，它收缩，然后就会聚集，然后巴拉巴拉构成原始的星系。同时构成原始的恒星，然后呢就开始发出耀眼的光芒。这个耀眼的光芒，就说它收缩聚集发出的话，怎么发出来的呢？核融合，理化老师今天只会教核融合，轻的原子核、小的原子核融合变成大的原子核。我们大概一直到高中为止，我们都只会教氢融合成氦，但是氦可以融合下去，那我们就不管它。所以氢融合成氦，
要构成了形成碳啊、氧啊、铁啊、巴拉这些东西。所以考试问，请问你恒星为什么会发光发热？发什么发？发什么反应？核融合反应，是不是化学变化？不是化学变化，核融合反应是牵涉到原子核的，化学变化是没有牵涉到原子核的，它不是发生化学反应，不是什么蜡烛燃烧那种，它是发生核融合。请问你为何恒星会发光发热？因为它产生什么反应？核融合，小核会变成大核，中了原子核，这就是恒星会发光发热的原因，可以吗？可以。